病理学检查和活检有区别吗？活检主要是病理学检查的主要部分，称活体组织检查，也称外科病理学检查，即外检，因诊断治疗的需要，从患者体内切取、穿刺等取出组织进行病理学检查的技术，这是诊断病理学中最主要的部分，对绝大多数松解的病例也都能做出明确的组织病理学诊断，被认为作为临床的最后诊断，也能协助临床对曾做出的诊断或疾病诊断提供了线索，了解疾病的性质、发展趋势、判定疾病的以后炎症和观察药物的疗效，为临床用药提供参考的依据，参与临床科研发现新的疾病或新的类型，为您